此地无银二百两，没有学啊。红马也没学，红马最近好像有点火。牵丝戏可以的，看看有没有什么没怎么唱过的歌。霍元甲怎么都在刷呀？霍元甲今天唱了好几遍了。霍元甲再唱了好几遍，我再唱一遍，然后咱们就先暂时先不要唱了，好吗？好吗？你在说什么我都先暂时不唱了啊，我就不心软了啊。哎，等一下，小城里岁月流过去，清澈的勇气，洗涤过的回忆，我记得你骄傲的活下去，好吗？我不心软了，再不心软了，才来没听见，现在听见了吧？邓紫棋的再见不会耶，牵丝戏，谢谢慧慧送的千纸鹤。牵丝戏，呜呜，榜一走了。黑猫，蓝天旭可以的，听见啦。星辰大海可以的，千丝戏在唱。问是梁静茹的问吗？嘲笑谁是美阳痿？了心如何相配？盼离生情醉，帷幕间灯火犹未，我和你最天生一对。没了你才算原罪，谢谢冷漠。没了心才好相配，你了你我才会并肩醒过睡一睡，我憔悴，我替你明媚。是你吻开笔墨，让我眼角珠泪。为谁？他们一回无回。问世间哪有更完美？兰花之年，红尘似水，三尺红台，万事如歌吹。长别久悲不成悲，十分红烛今成灰。愿谁记得谁，最好的年岁。哪句唱错了？哪句唱错了？不耐看你就不要看，你就出去。我教你，伸出你的手指头，一根手指头就可以按住你的屏幕，然后咻，我就不见了，好吗？这样你也开心，我也开心。OK。起风了，四川妹妹吗？不是啊，我是山东人。爱的魔法不会演，泡沫太高了，全都是太高了，要老命了。沦陷可以。今年几岁？我98年的，不多不少，正准备开始奔三了，不大也不小，就是在奔三。好巧，你嫂子这有什么巧的？山东人这么多，奇怪，奇怪。什么歌来着？我刚才要唱什么歌来着？新宝宝可以给你清唱。
辛巴巴巴鲁比拉巴内亚纳玛尼拉拉扎古巴鲁比拉阿纳耶乌帕拉维纳辛巴巴巴鲁比拉巴内亚纳玛尼拉拉扎古巴鲁比拉阿纳耶乌帕拉维纳。是啊，情歌今天唱了，不过一会儿我可以再给你唱一遍好吗？阿姆大哥，我要唱什么来着？兰亭序。闹够了没有？不行啊，98年不小了，23、24岁了都。今年我应该过，我都应该过23周岁的生日了。我已经不是想起来18岁的时候，竟然是5年前了。天哪，朋友们，珍惜时间吧。唉，山东大高个，我不高啊，我1.63米。霸王别姬不会耶，新爸爸唱啊，前面不会，永远是吧？我不会这样欺骗自己，因为毕竟岁月已经在我脸上留下了痕迹。你看这个抬头纹，法令纹。唉，颈纹，唉，我怎么记得我《兰亭序》会的挺多，怎么这些都不会？啊，在这儿。无关风月，我继续等你回。悬笛一阙，那岸边浪千叠。青字何解？散落笔都不对。而我独缺你一生的了解。无关风月，我继续等你回。悬笛一阙，那岸边浪千叠。青字何解？散落笔都不对。而我独缺你一生的了解，了解。即使留下了痕迹，什么？赶紧嫁人吧！我不着急啊，不着急，着什么急呢？我这个头发，我还没有注意到它。这是什么在这里？看我有美人尖，看见了吗？这是我的美人尖，它在这里，就这么长短，这是空气刘海，懂吗？空气刘海厉不厉害？就在这里，就是它往哪边分哈，知道吗？我知道应该有人直播间，应该有人跟我一样有这一样的困惑。它往哪边分哈，知道吗？我知道应该有人直播间，应该有人跟我一样有这一样的困惑。他不是呆毛，他就是有自己的想法。星辰大海趁现在，头发怎么烫的？教程在小号里有啊，叫王玉萌的小脑袋。沦陷没唱，下一首给你唱好吗？沦陷没唱。在小号里有烫头发的教程啊，叫王玉萌的小脑袋。薅了也不行啊。眼线笔的牌子我忘记了，我是随便买的，你可以私信我，我给你发链接好吗？
不好意思啊，有点激动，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记忆消失术。没有，就是突然嗓子痒痒。It's my dream, it's magic， 着了你的心。To eyes 有多远的距离？穿过人海，别停下来，趁现在还有期待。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不再回来？每当你向我走来，告诉我星辰大海。多喝开水。什么叫多喝开水？谢谢肉肉。我没有胖，我昨天喝水喝太多了，昨天晚上有点肿。今天多喝岩浆，我倒是想喝这玩意儿，平常人家弄不来呀。你能弄来吗？平常人家也搞不到啊，这个玩意儿。给你唱沦陷啊，月亮惹的祸，杯好搭。哇，这个玩意儿。给你唱沦陷啊，月亮惹的祸，杯好搭。就是故意买这种。你你走之后还唱歌啊？唱呀唱呀，隔着屏幕都闻到了。了翅膀，好好唱歌，别整那些虚的。我怎么整虚的了？我很实在呀。口红是圣罗兰黑管416，逆战可以的。头发的教程在小号，叫王玉萌的小脑袋。等一下，不要嫌我烦啊。今天嗓子不太好，可能吃辣吃多了。这首是沦陷。我的爱滴滴点点圆圆圈，圆圈像断了线，会消失不见。我的心明明暗暗零零散散，却样搁浅。你带走我的呼吸，不顾不管，爱沦陷在边缘，等待秋月。没关系，我可以。两个微博号，一个叫王玉萌萌，一个叫还在努力的王玉萌。两个微博号。
没关系，我喝点水。头像不是我，头像是网上找的。痛快，痛快。请你给我个痛快，让我双手离开。有点低啊，太低了，今天唱不了。请你给我个痛快，让我双手离开，把回忆变成空白，没有有人再青睐。不关注你的动态，你淹没在林海。没办法，一个人不住想象未来。一个人的房间，我拉上了窗帘。越喝越容易嗝，嗝没事啊，我嗓子里有痰，主要是。清空，清空，有没有别的没唱过的歌？看看怎么唱。这么好的怎么删了？删了什么？一晚上什么？一晚上什么？如果没有点到，没有唱到你的歌，你不要生气哦，我可能真的看不过来。而且这个是有延迟的，可能你正好点的时候，我已经在唱别的歌了。大家不要生气呀，小跳蛙不会耶。大家不要生气呀，最怕你们生气了。你们生气我怎么办呀？错位时空可以的，可以的，但是我经常唱，我看看有没有我没怎么唱过的。逆战啊，没唱，唱一下逆战吧，好吗？那首歌叫《铡美案》，我不叫铡美刀，叫《铡美案》。逆战。尽量唱一唱没唱过的那种歌啊。给我一滴泪的时间，不会耶。这都能抓到你。素颜可以的。在这个风起云涌的战场上，暴风少年登场。在战争烈火重重的咆哮声喧闹整个世界，硝烟狂飞的讯号，机甲时代中来到，热血逆流而上啊，有点低。战车在发烫，勇士也势不可挡。 Come on， 逆着来，王牌要狂野，闯荡宇宙，摆平世界。Oh， 逆战来也，王牌要发泄，战斗是我们倔强的起点。我要操控我的权势，张扬我的身世，看着蟑螂站在一夜。这战场千百热血战士一路向前飞驰，捍卫世界的勇士 fighting 在一决。有点嘚瑟，怕山活唱啊，偏爱可以的。重重的咆哮声硝烟狂飞的讯号，机甲时代中来到，热血逆流而上。战车在发烫，勇士也势不可挡。Come on， 逆着来，王牌要狂野，闯荡宇宙，摆平世界。Oh， 逆战狂野，王牌要发泄，战斗是我们倔强的起点。我要操控我的权势，张扬我的身世，看着蟑螂站在一夜。这战场千百热血战士一路向前飞驰，捍卫世界的勇士 fighting 在一决。本色不会，大家有想听的歌，我如果不会的话，你记得私信给我，让我记不住。偏爱，我看看啊，这个管理帮我记一下啊。要命，要命，我记得我听过。偏爱可以给你唱。红山果不会耶，踏山河今天唱过啦，朋友。偏向，
那偏向管理帮我记一下吧，我学一下吧。我听一下。这主歌太长了吧，这首歌。这主歌有一分钟了。巨沙我掀起你的天下，会让我觉得我的锋芒别够，算旧账。试一下啊。白巨沙我掀起你的偏向，会让我觉得有点洒，离开你老鼠，离开你，谢谢灵魂智能，离开你流露出的锋芒，别跟我斤斤计较算旧账，掀起你的偏向，笑话冠冕堂皇。这歌诚心不让人唱啊，这是。好吧，我下去学一学好吗？给你们唱偏爱啊，这是诚心偏爱哈。记忆消失术，懂吗？老规矩，记忆消失术。老规矩哈，老规矩。偏爱。素颜下一首唱好吗？一人中的晚安，我不知道调合不合适。安，我不知道调合不合适。我眼前，我想爱，请给我机会。如果我错了也承担，认定你就是答案。我不怕谁嘲笑我极端，相信自己的直觉，顽固的人不喊累，爱上你我不撤退。我说过我不闪躲，我非要这么做，讲不听也别要爱，更努力爱，让你明白，没有别条路能走，你决定要不要陪我，讲不听别爱，靠我感觉爱，对你的依赖，对你偏爱，爱，痛也很愉快，爱，爱，爱。半夜有人来敲门，你能听见吗？听不见吧，都睡着了怎么能听见呢？越看越难看，你就不要看嘛，求求你了，求求你别看我了，求求你了，大哥，我求你了，你这不是就是纯属就是好像有那个大那什么吗？真是奇怪，你要是不喜欢我就赶紧走，求求你了好吗？我王某人在此谢过了。你好像那又不喜欢你又哎，非得对呀、啊、对呀、啊，就这不是就是找那啥吗？而且你竟然胆敢在我的直播间看，虽然人不是特别多吧，但是好歹我有2000多号人在这呀，你真是胆子太大了。迷人的危险不会耶，给你唱那个素颜啊，唱一下素颜可能唱不好，因为那个调有点低。大胆放肆，
又是一个安静的晚上，一个人我在摇曳的城阳，我承认这样真的很安详，和楼下老爷爷一样哎。听说你还在搞什么原创，搞来搞去好像也就这样，不如花点时间想想，琢磨一下模样，今夜化了美美的妆，我要晃在舞池中央，我做我的改变，又何必纠结，那就拜托别和我碰面。如果再看你是否还会有感觉，当年素面朝天要多纯洁就有多。纯洁，不画半熟的眼线，不用墨云粉底液，暴雨天照逛街，偷笑别人花了脸。如果再看你一眼，是否还会有感觉？爱了人埋葬在昨天，不掺任何的表演，轰轰烈烈那几年，我怀念，别怀念，怀念也回不到从前。谢伦送的666啊，我看到了，我一直想着呢，我在唱的时候我就在想，我一定要记住你的名字，然后一会儿要感谢你，然后我真的记住了你的名字，还好你的名字不是特别的长。谢七送的真的爱你，谢谢，谢谢各位糊涂老板，我的脸好暖和呀，可以学 rap， 我会 rap 啊。我，你怎么会在这里说让我学 rap？ 我会 rap 啊。呜、哦，哥白拉不住，天赋努力在做我的 groove， 这不是？你肯定是假粉。我会 rap 啊，我经常刷 rap 的，我经常说 rap 的，我还会。扁担宽，板凳长，扁担小绑在板凳上，板凳不让扁担板凳上，扁担偏要绑在板凳上，板凳偏偏不让扁担板凳上。你说扁担宽，板凳长，这手到这擒来啊，脱口而出啊，怎么会让我学 rap 呢？你也会，那我们都很厉害。大碗宽面，言人中晚安。几人份的长谈，道三两句晚安，惹多情的遐想，却轻易的走散。谢谢灵魂之冷。情意绵绵，总遇见一丝牵为难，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后面不记得词了，听一下。几人份的长谈，庆功酒不会，离太近了，是我的那个视力不太好，我去重新配眼镜了，然后美瞳也要重新换一个，因为我这个度数是比较低的，然后那个眼镜店的老板说戴太低度数的会反而对眼睛有负担。听下晚安啊，嘉宾我不会耶，我下一首我给你放一下，我听一下可不可以唱，好吗？好吗？我好吧，天上飞，刚才我不是即兴来了一段吗？你要让我唱吗？迟到了没关系，破茧我暂时过两天我再唱好吗？谢谢犯罪小恐龙送的樱花保时捷，谢谢，谢谢糊涂老板。月亮惹的祸不会耶，月亮惹的祸管理能帮我记一下吗？你不会有写晚，写晚今天唱了电子英文的歌会吗？我会，你可以点呀，你这么一说我哪能想起来呀。我真漂亮，我开的美颜。
情意绵，能从遇见一丝千为难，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执迷于你。叫灵魂制冷师，好的，好卡不卡啊？我不卡，是你卡。我不卡，我不卡，怎么黑眼圈？我太失败了，兄弟们，我太失败了。霍元甲今天唱了好几遍，《红色高跟鞋》。哎，我刚才说我要听什么来着？嘉宾是不是？听一下，嘉宾是林宥嘉的歌吗？日常忽视，习惯就好。对呀、啊，还没习惯吗？谢谢糟糕送的666，糟糕。嘉宾，听一下哈、啊，给自己的歌我不会耶。红色高跟还可以的，有几分姿色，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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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几分就可以了，就可以了，谢谢。这么兢兢业业都不带理我的，那上回不理你，然后结果还磕个眼屎。谢谢点儿送的逐梦摩托，逐梦摩托。对呀、啊，太瘦就有这个了。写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我时刻提醒自己，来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那这些天一步一步走，走进，一步一步走进，进行不知的场地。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而我只是嘉宾。所以，可以啊哈，可以，现场学有点长了，就不现场学了。管理帮我记一下好吗？那个嘉宾啊，帮我记一下。谢谢，谢谢各位管理大佬，谢谢。打开抖音就是阿蒙的大脸，开心吗？谢谢糟糕送不如跳舞，糟糕，眼圈画重了，你不懂就不要在这给我指挥啊、哦，这是让眼睛放大的。你要听两只老虎，扎 vlog 不会演，好喜欢我转眼珠子，真的吗？但是我转眼珠子的时候一般都会很丑，因为美瞳干就才会转眼珠子。换一首歌，大风吹今天唱了红色高跟鞋哦。你们觉得我真的搜的红色高跟鞋。谢谢谁送的这个礼炮，谢谢解说水瓶，是解说水瓶吗？没有看到。谢谢平安夜送的666。谢谢各位糊涂老板，确实有些什么沙雕，沙雕是什么？沙堆成的雕吗？天上飞，好的。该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对你的感觉强烈，却又太只凭直觉，你像我在。谢谢 Bobo 送的抖音一号，谢谢糊涂老板，第一次见这个糊涂老板。不
住，享受闻香散发的香水味，相爱不释手的。哦，红色高跟鞋，兄弟糊涂啊！看不看？有人在劝你，但是不要听他们的，好吗？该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对你的感觉强烈，却又不太了解。只凭直觉，你像我在被子里的舒服，却又像风中摸不住，享受闻香散发的香水味，相爱不释手的。哦，红色高跟鞋，耶耶耶，哦哦哦，炸我 vlog 不会演，谢谢宝宝送的抖音一号，发财啦！今天晚上怎么老板这么多呀？集体糊涂呀！嘴角掩饰不住的笑意，那必须得加班啊，对不对？今天晚上糊涂了，老板这么多呀？好想爱这个世界不唱哦，因为这个歌。他不是特别的开心，我们唱一点开心的歌好吗？谁流哈喇子了？没有啊，谁流哈喇子了？口水还不让我咽了，口水都不让我咽了，糊涂透了。一秒六十次眨眼，眨眼你也刮，刮好理自己，天上飞啊，天上飞给你唱。举手晃动，一起来 ，Not a bounce。举手晃动，一起来。不要 rap 了。完毕了，举手晃动，一起来 ，Not a bounce。顽皮老板喝不醉，每天都在天上舞，根本拦不住天赋和努力造就我的 groove。都说酷美女环绕在 our room， 到摄氏度 50 deal better move， 没时间提前休息。Give me chat, I know me, yeah. 你瞅你呀的。晃荡，哪有双下巴？我没有这种东西，请你不要污蔑我。好像没唱过这个啊，修炼爱情可以的，我先试一下龙卷风好吗？是这个龙卷风吧？龙卷风第一次唱，爱情不错吧？没有关注错人，对不对？入股不亏。想听唱哎呦的什么？哎呦的什么歌？无中生有，爱多深？还没开始。加班到几点？今天必须到，一会儿再说好吗？我怕我说了以后坚持不到那个点儿，给自己留条后路。爱像一阵风，吹完它就走，这样的节奏谁都无可奈何。有点低哈，朋友们不要介意哈。如果有特别难听的地方，就是我低不下去了。不是我故意唱得不好的。在降落，我被他拖着走。我们等副歌吧。雨冰记不会耶，你可以私信我，冷门的话。呜、哦、
爱切太快，就像龙卷风。宝贝，咋了？你要下播了吗？没有，我今天加班。你几点下播？看心情。再给你 PK 一把。啊！朋友们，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刚来的朋友们，给大家隆重的介绍一下，旁边这个小脸怪是我的闺蜜，就是她这个脸不是正常人该长的脸，就这么一大点，好吗？希望大家就是不管在谁的直播间都不要在这说我脸大，好吗？给我点面子，好吗？我欢迎贝勒爷，我没胖，我只是欢迎七岁，我只是脸有点大。你看，欢迎小祖宗，你不用欢迎啊，你不用欢迎，就送你礼物的时候你谢谢就行了，就谢谢这些糊涂老板们，可以了。我很卑微，你不用不用，你就不用勒他，就是他爱来就来，你就不用勒他，因为你欢迎不过来，就太多了，知道吗？